大家尽情的享乐。我是一教，大家来参加我的教会哦。一教的教导是说搞些什么啊？就是吃喝玩乐。这样子的哦。没错。没有听说过，还不错，还不错。来，先生，你在用手机哦，你手机不够时尚。我们有 iPhone 10啊，现在不叫排队买吗？我们不用排队买啊，免费送呢。还叫他送手机哦，对，还有房子可以送你啊。这个比较好。对，第一蛋糕记得一声。大家不要加入这些教会，来我哈哥教会啊！最近有一种哈味，有些人喜欢，有些人不喜欢。我们教会才是 No.1。来我们教会，我还送你哈哥大使的冰淇淋呢。今年5倍，买5送1。突然都没有听说过这样子的教会呢。大家来认真讲。好，在那个时候，有一个14岁的少年，他的名字叫约瑟斯密。有一天，他也走到街上，看到那么热闹，有那么多的教会在宣扬他们的教义，他心中充满疑惑。哇，哪一个才是真货呢？哪一个才是真正耶稣基督的教会呢？他充满着疑惑，慢慢的走在街上，回到家中，他睡不着。平常也没看什么书，那一天竟然拿出一本书来看。那本书就是圣经。他那一天呢，充满疑惑，他已经对救耶稣基督的福音已经渴望很久了。他呢，这一天他就想想看，我到底要加入哪一个教会呢？于是他翻开圣经新约雅各书，就翻到雅各书的第1章第5节。他非常大声的穿破屋顶的把它给念了出来。你们中间若有缺少智慧的，应当求那后世与众人，也不斥责人的神，主就必赐给他。我应该去祷告一下。这个少年约瑟斯密呢，他就想一想。他看到的经文受到非常大的鼓励，于是呢，他要去做一个很大声的祷告，因为他非常的渴望，想要知道哪一个教会是真实的。他走到他们家附近的树林当中，在树林当中，你们看到只有2棵树，事实上它有2000棵树在那里，只是用2棵树来做代表。他左顾右盼，确定没有熊，没有狼。这个狼就是人的意思，没狼。于是呢，他走到一个地方隐秘的角落，跪了下来，调整一下位置，因为跪在石头上很痛。他再看一看周边，确定没有人，于是他开始虔诚做了出声的祷告。突然感受到一股邪恶的力量、撒旦的力量在干扰他。什么东西？他非常的痛苦，但是突然他看见一道光，降下来，撒旦退去。光柱一出现，约瑟就发现自己已从捆住他的敌人那里被救出来。光停在约瑟身上时，他看见2位人物站在上面的空中，其光辉和荣耀无法形容。其中一位对约瑟说话，叫着他的名字，指着另一位说：“这是我的爱子，听他说。”现在我们邀请潮州智慧为我们表演归向基督。
6号，救主耶稣基督的教会，还有他的福音复兴在这地面上。它就是耶稣基督后期圣徒教会。在教会建立的时候，刚开始的时候，发展的也非常非常的顺利。传教士两外出到欧洲、到北美，甚至到太平洋岛屿，传播分享耶稣基督的福音，帮助许许多多的人归向基督。但是同时，教会在当时他们所居住的社区当中所面临到的迫害也越来越严重，到最后这一群圣徒们不得不踏上西迁的旅程，去寻找那神赐给他们的应许，充满祝福的锡安。在这路途当中，请大家注意，当时他们或许曾经想过买机票，可是很抱歉，飞机还没被发明出来。曾经想过要坐巴士、坐高铁，但很遗憾，还是没有被发明出来。所以呢，他们拥有的工具就是11号公车，就是2只脚，还有手推车。那么在这过程当中，有发生了许许多多感人的故事，即使是充满着辛苦，充满着流了许多的汗，也很辛苦，但是他们也充满喜乐，因为他们带着希望，带着对救主福音的渴望，踏上这西迁的旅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有一段故事是怎么演的，我们交给他们吧。弟兄姐妹们，神指示我们到犹他谷地去，这是神赐给我们应许我们的锡安圣地，让我们一起出发吧。他们行走在北美大陆上，沿路有许许多多的森林、草原，但是天气也非常的寒冷。他们没有太多的食物，这一路上并没有麦当劳，也没有肯德基，也没有披萨哈，他们有的只是准备一些的干粮、饼干和一些肉干，非常的辛苦，但是他们很快乐。唱着歌，一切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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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这路程当中，由于有许许多的车队，因为天气的严寒，还有食物的缺乏，非常的辛苦。在一年百汉洋会长的一个号召当中，要求当时的已经来到犹他谷地的弟兄们去拯救还在路途当中的那些车队。于是有3位年轻人响应了我们的会长百汉洋会长的号召，前去支援帮助这一群受困在路途当中正遭遇到饥寒交迫的这个车队。冰河哎，脏怎么办呢？冰河哎，怎么办呢？会冻死，我们都快生病了。没有其他路了吗3个人跳出来，但我来冰到是要过河吧？可以呀。我也来帮忙啊！也行啊，我们一起跟他们过河。也行啊。好冷哦！在这冰河当中，大家可以想象水温有多么的冷。他们没有热的姜汤可以喝，也没有烧仙草可以取暖，什么东西都没有。要煮开水，没有瓦斯，一切都是湿的，木材也生不起火，衣服都已经湿了，也没有防水布，也没有 Gore-Tex。这些年轻人在带领许许多多的圣徒们渡过这冰河之后，他们病倒了，他们也因此而牺牲了。同样的，也有许许多多的圣徒们在这艰苦的旅程当中病倒，甚至死亡在这路途当中。香气哦。在这过程当中，有另外一段故事是讲到一个家庭的故事。他们同样辛苦地踏上这西迁的旅程，在一天寒冷的夜里，他们在一个营地当中栖息休息。第2天的早晨，太阳出来了，
他们整装待发。妈妈呢，在这个时候准备家务，准备一点食物。爸爸呢，在准备车队里面所载运的一些物资。那么这个孩子呢，还在睡大头觉。于是妈妈去叫这个孩子起床了，太阳晒屁股了，赶快吧，我们要踏上西迁的旅程了。杰克，起床了，我们要出发了。杰克，起床了，我们要出发了。怎么叫都叫不起来？昨天太晚睡了，到底什么事情太晚睡呢？很奇怪，因为那时候也没有 iPad， 也没有电玩。可是这个孩子呢，妈妈再去叫一次，杰克，起床了，起床了。给他捏一下，看他会不会起床。还是没有反应，奇怪怎么办？叫爸爸赶快来吧！杰克，叫爸爸赶快来！叫爸爸一起来。老板，我的孩子。你慢慢讲，你慢慢讲，不要急。我的孩子不可能啦！这个孩子睡在地上，他们把他翻过来，不可能啦！再翻回去，接，再翻过来，又再翻过去，孩子没有任何的一个呼吸，所有的人都聚过来看他到底怎么了，给他打一下脸看看会不会醒过来。好，可以了，可以了，不要这样子虐待人，好不好？他们发现这个孩子失去了气息。继续上路。爸爸很勇敢地说：“继续上路。”妈妈带着失望的、愁苦的眼神，也走上这个旅程当中。这一行人非常悲痛，请大家不要太高兴，这不是一件好事，要辛苦一点，要看起来很愁苦的样子。哎，不要欺负起来，哎，各位，这是很伤心的事情。突然走到一半的时候，妈妈想起，他们在离开原先居住地的时候，教会的领袖曾经给予他们家庭一个这么样子的一个应许，他们的家庭将在喜安圣地当中蒙受美好的祝福，将会生活，而且永远在一起。于是这个妈妈走回去看看这个孩子。娘啊！不要催，没关系，我回去看一下就好。老公，我想起来，我们要出发的时候，我们的领袖应许我们一个祝福，我们全家人都可以一起到西安圣地。这样子的吗？我们的孩子都死，我们要回去找我们的孩子。你那么确定吗？我确定我们的孩子没死，我们要回去找。回去看看。弟兄姐妹们，你们要回去找我们的孩子，你们可以一起跟我们一起回去看我们的孩子吗？走。大家过来看一看。他们再次给这个孩子搓一搓他的脸，再给他喵喵。突然，这个孩子的气息恢复了，突然有了气息，而且他慢慢的爬起来。哦，真是一件美好的事情。我的心脏宝贝呀！这是闪耀的奇迹啊！所有人都非常的高兴，他们再次充满着快乐，充满着希望，再次的踏上这西迁的旅程。我们继续守推这个我们继续往西迁，我们要抵达西安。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当百汉阳会长带领这群圣徒们踏上喜安圣地的时候，他是怎么说的？我的肚子好辣呢，其实你肚子饿吗？你饿了吗？你
途当中，有许许多多人倒在地上，从此站不起来了。你怎么了？非常非常的辛苦，但是他们相信救主耶稣基督的复活已打破死亡的链锁，他们相信永恒的生命，相信他们还会有再见面的时候。我走了，哎，你要起来了。对，最后，他们终于来到了犹他谷地。马汉阳会长手持的手杖，对所有的圣徒们说：“弟兄姐妹们，这里就是神应许给我们的西安圣地，我们到了。”就是这个地方。他们到了这块圣地，开始辛苦的照顾、整理他们的家园，开辟荒地，种植作物，同时有一件最重要的工作，就是建筑圣殿的工作。让我们把圣殿造起来吧。好，加油！开圣殿喽！开圣殿喽！开圣殿。圣殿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我们都知道，人在这世上都会有离开的时候。然而，我们相信有永恒的生命，在圣殿当中，我们可以帮助我们的祖先，帮助他们执行洗礼的教义。同时，我们还有每一个家庭、每一个人都可以接受到的一个印证的一个教义，它能够帮助我们每一个家庭可以永远在一起。它可以帮助我们享有以及拥有神所赐予的永生的祝福。圣殿对每一个后期圣徒而言，都是一个无比重要的一个地方，是我们纪念祖先，是我们组织家庭，也是我们拥有神永生祝福一个最为美好的一个地方。我们接下来把最后的时间交给刘平南主教，还有方一凡主教，以及林建成弟兄、王尚明会长，来为我们献唱《神灵如火》。神灵